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顶尖显卡维修，我是隔壁老王。接下来我们将和安徽的这位网友一起在直播间修他这一张3060钛因为没有字条顾客描述他这张3060钛拿到外面修过，然后是进水了，有什么线路坏掉了，并且他正常的情况描述的是这张卡插上去之后是电脑正常运行，开不了机，就是屏幕不会亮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这张卡到底是什么问题。首先拿到这张卡，看起来它好像不是一张3060钛，但是是不是我们一会儿拆开看一下。接下来我们来测一下它的基础供电，12伏正常，3伏正常。上路一测12伏短路好，那这张卡我们就不用上机了，我们直接拆开来看一下是怎么回事。好，现在散热器还没取下来，我们看一眼就知道它不是3060钛了，它是一张1080钛。3060钛和1080钛它的卡型有这样差不多的，但是最明显的是1080钛是11颗显存，3060钛是8颗显存，这是最明显的区别。第二个区别是3060钛的显存是 DDR6 的， DDR6 的显存比这个要宽，1080钛的显存是 DDR5X， 这个太明显了。所以修了这么长时间的卡，我见过别人偷换零件、偷换核心的，这是我第一次见偷换整张卡的，然后顾客还没有发现的。那么同时顾客在直播间描述他还有购买记录他买的的确是一张3060钛，那这个兄弟太惨了。好，这张卡按照这个师傅能跟他交换这张卡的逻辑来看，这张卡应该是救不活的。其次，这张卡仔细看完之后，它的问题确实非常严重。那么这颗显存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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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颗显存，11颗显存下面有1、2、3、4、5、6颗显存下面掉键严重，焊盘也都没有了。其次，这片接口这边腐蚀严重，发霉发绿，再加上12伏短路，12伏短路它大部分是这边核心供电芯片问题，它没有必要撬显存供电的电感，那么显存又没有短路，它来撬这个，所有的东西都不太符合逻辑而且这两张卡能交换，所以这张卡第一维修难度极大，第二修下去撞墙的概率极大，那我们就和这位卡主放弃了。希望所有修卡的朋友都能找到一个有职业操守的师傅，也希望其他师傅能自律好，这是一期得罪人的视频，希望大家能点个关注、赞、收藏。如果有其他疑问或者修卡需求，可以留言或者私信，看到之后我一定会回复的。感谢大家。